由中华民国侨务委员会举办的2019年两岸关系巡回讲座，于2月17号周日下午在南湾华侨文教中心举行，邀请到台大政治系教授明居正博士，针对中国大陆政经局势、两岸与中美台关系发展做了深入的分析。明居正以研究中国大陆两岸关系与国际政治闻名，这次他是应侨委会邀请前来北美举办两岸关系巡回讲座，而这场也是他继洛杉矶之后在加州的第二场演说。明居正的讲题是习近平的改革、中美互动与两岸关系。他首先分析了习近平接班是派系斗争妥协之下的结果，而他为了巩固地位，以反贪腐为名，大量扫除前总书记江泽民人马与竞争对手，虽然看似成效卓著，但也引起中国大批的贪腐官员、害子党、江泽民人马与军中反对派系结合，成为反习近平的力量。此外，习近平紧缩外汇流出，也使得外资不敢进入中国，加上国内的经济问题与美中关系紧张等等，使得习近平政权在多重压力之下暗潮汹涌。而在美中关系方面，明居正强调，川普总统为人虽然不讨喜，但是经济政策与对华政策都十分精准，是一个厉害的总统。川普对中国也不仅是发动贸易战，而是希望像当年的雷根结束冷战一样瓦解中共政权。至于两岸关系，明居正表示，越小的国家能够摆荡的幅度越小，台湾夹在中美两大强权之间，势必需要选边站。台湾当前处境空前难受，但也空前安全，因为每逢遭到中共打压之后，美方也必定会采取相应的行动来表达支持台湾的立场。明居正指出，从1989到1991年，苏联与东欧地区就出现多达10个共产国家变色，习近平在推动改革之余，势必会考虑这些国家的前车之鉴。至于台湾统独之争，他认为主张台独的政治人物有90%是为了选票，而不是以台独为终极目的，也就是所谓的工具台独。他认为民进党其实并没有外界想象的完全排斥两岸统一。会后，明居正除了回答现场观众提问之外，也对于一般人如何正确理解与观察中国大陆政局给出了他的建议。简单说就是我们的看法，就是我们认为习近平今天的情况呢，他内外都碰到了很大的问题，碰到很大挑战，不，尤其在经济方面。但经济方面出了问题之后呢，就影响到社会跟政治。然后现在川普这个出手之后呢，就也影响到了外交的部分。所以我们觉得说，现在中国大陆是面临了很艰巨的一个问题。他们怎么做出正确的选择，对中华民族最好，而不是说坚持教条、坚持意识形态呢？我们觉得这是最关键的了。另外，他也谈到了近期内美中台关系发展的观察指标。现在是2月中下旬，所以第一个观察点应该就是2月底到3月初美中的这个贸易战，他们签不签出个 deal 出来。第二就是3月份呢，他们照惯例呢会开一个两会，就是人大政协两会，那地方应该会做出什么东西出来。所以这是两个要观察点。那么下，如果各位要观察比较细的指标呢，看几个吧。第一个是观察这个外贸的数字的变动，然后再来就是外汇数字的变动，这是比较深的这个观众呢可以做的事情了。